微笑讲客语，咪咪笑讲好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徐薇老师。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，台湾各乡镇呢几乎都有一项代表性的物产。像有人说莲子的故乡是白河咯，像黑尾鱼的故乡呢是东港，陶瓷之乡呢是莺歌。在这里我要考各位咯，请问目标的故乡是哪里呢？没错，就是苗栗的三义。三义呢，一般在客家话是这么说的：三叉。三叉就是三叉这个字，三叉三义，在这里几乎有一半以上的乡民呢，都是以做雕刻为主。为什么三叉三义会成为雕刻之乡呢？这个渊源可能要追溯到日据时代了。当时呢，斗苏就是伐木砍倒树木嘛，斗苏伐木。那么当时他们伐木来做什么呢？种脑油，樟脑油，我爸爸最喜欢给我樟脑油，让我驱虫啦。所以呢，当时这个制作这个樟脑油很发达哦。那么山上呢就留下了不少的这个樟树头啊。后来有人发现哦，这个白色的那个白蚁啦住过的樟树呢，奇怪，那个树头特别的美呀，因此把它磨光上漆之后呢，就变成一种家庭摆饰品了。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而这种木雕饰品非常受日本人的喜欢呢，因此呢，就拿这个种木，就是这个樟木的雕刻呢，成为一种商业的活动啦，也就造成了现在的三叉三义成为了木雕之乡了。那么雕刻在客家话的说法有两种啊，雕刻，刻这个字呢，我们念 k， 在这里念雕刻，但是它有另外一个音叫做砍。比方说在树上刻丝，就是在树上刻字啊。像我爸爸很喜欢帮我刻印，刻印就是刻印章的意思了。刚刚除了我们说的这个种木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像快就是快木了。还有一种呢叫做檀香，就是檀香啊。客家有一句话叫做檀香做柴烧，檀香做柴烧，什么意思呢？这么棒的这个木制品檀香，你把它当作柴来烧，您可真是不是货了。这个歇后语蛮有意思了吧？我是徐薇老师，别忘了每天跟我学习客家话，了解客家文化咯。安吉 C 张磊了哦。行政院客家委员会策划，